大家好，我们是仙乐队，我是林于农，我是李格佑。我对于帅的定义是说，意图很明显的话，就是很帅，就是能够好好的把一件事情讲清楚的话，就很帅这样。那如果是我觉得最帅，就是如果你今天知道有件事情它很难搞定，那你也知道，但是你还是把它搞定，我觉得这个超帅。我自认最帅的歌呢，就是我们一首新歌，叫做《童年的吻》。那为什么觉得他很帅呢？因为为了这首歌的合成器，我编超级久了才写出来，所以我觉得他超级帅。那我的话，我觉得是《阳金夜殺隊》，也是我们的新歌。那这首歌在讲的是飙车这件事情。然后我觉得，骑车它有个很帅的地方，就是你只要想办法让自己变得更快就好了。